刘亮采闻济南怀丽人言，刘公亮采胡之后生也，出太温居南山，有所造其庐，自言胡姓，问所居，曰只在此山中，闲处人少，唯我两人，可与树成戏，故来相拜时，因与皆谈，此旨并立，悦之，置酒相欢，熏而去。月日复来，日益快后，刘云自蒙下交，分机最深，但不是交合理，因所问新居，胡曰不敢会，是山中之老胡也，余若有素因，故敢内交门下，故不能为温福，亦不敢为温祸，信相信勿害，刘亦不疑，更相器重，即续年齿，胡作兄往来如昆季，有小修旧，亦已告师刘华寺，叟呼云公勿忧，我当为君后，刘亚其言怪，胡曰仆算术已尽，偷生有其矣，与其他事何如身故人家，刘曰先寿万年，何未及此，所摇手云非如所知，虽去夜过梦所来，曰我今至矣，既醒夫人身难，是为刘公。公既长身短，言辞敏捷，绝类胡少有才名，人诚诚谨事，为人任侠，及人之急亦顾秦楚燕赵之客，指错于门，或酒卖饼者蒙前程事焉。